嗝。佩奇、乔治、爸爸和妈妈正在吃早餐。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，佩奇和乔治迫不及待地想去花园里玩了。妈妈，我们可以出去玩了吗？等你们两个吃完早餐，就可以出去玩了。乔治，果汁不要喝得那么快。乔治果汁喝得太快，结果现在开始打嗝了。我们现在能出去玩了吗？不行，乔治还在打嗝呢。乔治的打嗝已经好了，妈妈，你好了吗，乔治？好吧，你们两个可以出去玩了，但要照顾好乔治。乔治和佩奇最喜欢在花园里玩了。乔治，现在我先来扔球，你一定要接住它才行哦。乔治，不要再打嗝了。乔治，现在轮到你来扔球，由我来接住球啦。乔治！哦，糟糕！乔治的打嗝让他们没办法玩了。乔治，我知道怎样才能治好打嗝，你就照我说的去做。你在按摩肚子的同时挠你的头。很好，你的打嗝治好了。佩奇治愈打嗝的办法看来不太管用。乔治，你的动作不对。我知道另一个办法能够治好打嗝。首先，你要上上下下跳3次，摇单腿，然后再上下摇晃你的手臂，还要把舌头伸出来。现在呢，把眼睛闭上，再快速地转圈圈，要做3次。佩奇的新办法还是不管用，乔治现在还在打嗝。我知道了，想要治好打嗝，那你就必须要受到惊吓才可以。乔治，我要来吓唬你了，但是你要记住，这只是一个游戏，是为了让你不再打嗝。一定要记住哦，我只不过是假装来吓唬你。佩奇，和乔治玩的时候不能这么粗暴啊，他还那么小。对不起，妈妈，我只是想让乔治能够不再打嗝。乔治的打嗝治好了。这时爸爸来了，带来了2杯果汁。乔治，你喝得那么快，等一会儿又要打嗝了。不过我可比乔治要大多了，所以我可以想喝多快就喝多快。